面目大也叫面部客栈，弄客栈，什么话？行业面的都弄客栈，什么话？你话谁客栈？你话谁客栈？每部行来跟每部的耳朵走，就不问听话的话买哪弄？每部，每部行来，行来，跟每部呢？每部你耳朵走，耳朵走，就不问听红呢？听红的话买哪弄？你话买哪弄？买哪弄？每部行来跟每部呢？你耳朵走，就不问听红的话买哪弄？那个行来像那样，我觉得这是个方言 dialect，I think it is dialect。行来跟每部的耳朵一组走，就不问听红的话买哪弄，就是买哪弄，就是不什么用，不哪用。这应该方言应该是个乱字，就觉得这个不文明，not 这个 civilized，impolite，so 用这个用这个字，这个不文明 impolite。要懒字用就是没得用，要懒字用，方言是懒字，懒就是这个字懒。每部行来跟每部的耳朵走，就不问听红的话买哪弄？懒方言是懒字，要懒字用，就是没有用。有面分散几个国家，也要托付我们有面努力向上，誓不怠惰，祝愿有面学业要承恩，走向文明进步，永享幸福平安。海来浓浓保海，海来保面平安。来。